大家好，今天跟大家聊一聊人类的盛世正走向灭亡。请注意，我这里讲的不是人类走向灭亡，而是人类的盛世走向灭亡。引起这个话题的理由呢，是从中国的房地产开始的。我们知道啊，房子只会涨不会跌的这个神话终于破灭了。在国内现在这个房地产是惨淡一片啊，而且这个现象啊不会有回升，不会说过了这个坎又有房子这个涨价的这样情况，除非是那个一线城市的某些中心地域，这个以外啊，其他的第三四线城市，尤其是小县城啊，那将来就会人越来越少。我今天不是讲房地产，我就分析人类的盛世为什么正走向灭亡。人类文明啊，这个几千年的历史，人类的产生啊，多少万年的历史，真正讲到人类的发展是这个2000年，也就是耶稣基督啊出生以后，公元00年开始。那么最最发展快的就是这个100年。在100年之间呢，最发展快的也就是这个20年，这个人类已经发展到了顶峰。它是这样的啊，这个人类发展慢慢这样啊，原始社会，然后2000年之前这样，到了这个啊100年的时候就是这样发展。好，然后20年之前就是直线这样上升的，所以人类的盛世到了顶峰。为什么？主要是人口的增加。人类的人口的增加，在第二次世界大战以后。猛涨，也就是西方人所讲的啊 ，baby booming， 就是这个婴儿潮。因为第二次世界大战死了太多的人，这个战后就鼓励生育。我们中国其实也是的，那个时候就鼓励生育啊，这个为了这个战争嘛，对吧？所以生的多的，像生个4个孩子的叫英雄母亲。所以我的母亲也是为了可能当英雄母亲吧，就一接连生了4个男孩子啊。所以全世界的人口的出生，战后的重建，和平的这一段时间，使得经济高度的发展，就啊，人类的智慧双手工业化，就创造了那么多大的这个城市啊，有很多很多城市。事实上你说上海啊，上海你说解放1949年的时候是什么样子，现在是什么样子啊，就像中国所有的大城市吧，包括西方的很多城市，有些以前都还没有的新的城市，就是这么几十年，啪一个城市就盖起来。比如说深圳，深圳我们这个30年40年之前还是个小渔港嘛，是个小渔村嘛。我记得我第一次到深圳的去的时候，好像只有一条街。那现在是什么样子的啊？所以这个城市化啊，这个人类的整个这个盛世啊，就到了顶峰了。但是随着这个婴儿潮的人的死亡。我们知道婴儿潮人出生是第二次世界大战以后，就是1945年以后出生的人。这1945年啊的人出生的，现在到现在是多少岁了呢？80多岁了，就80多岁了，对不对？那时候就是个1945年以后，1945年到1955年啊，就说这个10年出生的人都是70、80岁了，那么身体好的还可以扛几十年，对吧？身体不好的，也就是现在开始要慢慢的啊，就是从现在开始的5年到10年，有大批婴儿潮的人要倒下，这个人口就要下降。中国的这个计划生育80后的一般都是独生女儿啊，后来又鼓励生育，但是现在的00后以后就不生了，不生孩子，就产生了世界性的婴儿啊，这个人口下降。现在全世界是什么情况呢？是越不发达越贫穷的国家越生得多，比如像菲律宾这种国家，大家毫无节制的生，还有穆斯林的很多国家，啊，包括宗教的原因啊，他们那些穷嘛，养孩子也容易，怎么拖一个光屁股他就能拖大，他不像这个发达国家养一个孩子成本那么高，那么发达国家像这个西欧啊，像挪威，像我那个国家啊，像日本，那国家是有政策，小孩子生出来是国家养。但是很多国家他就不是的，他要靠自己养。你比如像中国现在要养一个小孩子的那个成本你是多高，谁还敢生？所以随着小孩子的减这个高龄人的死亡，全世界的人口都会往下降，
至少是发达国家和中等国家，像中国这样的国家，它的人口会下降。下降就意味着什么呢？意味着它的经济就不需要那么多的东西去消费，那么很多东西就会停滞，它就整个发展会往下，而且这个是不可逆的，不可能在中间再来一个没有，它就直接就是这由于人口的这个下降。我就举个例子，就讲日本曾经房地产像中国一样啊，非常非常高，整个东京它的市值就可以把整个美国都买下来，但是1989年的房地产的破灭，整个腰斩以下。那么现在除开东京的繁华地区啊和一些大城市以外，很多的小村庄很多地方就没有人了，整个就是出了很多很多空房子，就送人。日本现在很多房子都不要钱，就白送啊，你这样愿意你去登记，很多的乡村就是不但是送房子给你，还给钱，只要你是夫妇到那里去定居，把你的住民票也就是户口迁到那里去的话，那个当地的村庄还给钱给你，给你这个300万日元啊，都多少钱？但是条件就是你一年要住满半年，如果你在那个村庄生了孩子的话，那是皆大欢喜，那个钱就更多。所以很多很多的村庄采取这样的办法，把人吸过来，不要钱的房子，在另外加生活补贴费的方式，使他的人口，希望能够保持他的人口，至少不要灭绝。我在20年前就知道有一个村庄的，他的小学就完全废掉了，他整一个小学，他设施非常非常好，他就跟我讲，你有什么用处没有？要不要在这里开一个什么小提琴的教室啊？什么？整个学校都给你用。但是呢，交通不是很方便，在这个，但是呢，交通不是很方便，在一个山上啊，进山的那个路啊，只有一个车道，也就是说，你在中途碰了车会车的话，那有一辆车要一直倒到某一个地方才能够错过去，是这样一个不方便的地方，所以这种地方就是它只可能是越来越，就是说整个村子就废掉了。不说是在日本，就是在中国都有很多的小县城。一个一个县城的整个就搬走了，没有人了，留下的全是房子。所以我昨天看了一个视频，有个女孩子说，我用了毕生的积蓄，所有在外面赚的钱，在家老家盖了一个大楼啊，要显白显嘛，我成功了，结果是村子里的人全部走光了，她那个楼还没封顶，她就后悔了，她说我这盖了谁来住呢？我自己不会来住，家里小的也不会来住，我要在这里白显，我白显给谁看呢？邻居们都走掉了，他自己把所有的钱盖了一个楼还没完，他就后悔了，他决定不盖了，讲的就是这样一个情况。所以说我们一定要有这个全局的目光，有这个世界的目光，你才不会迷失方向。那个中国就是房地产永远之神不会降的这个神话无情的发生了。那么将来啊，如果手里有几套房子的人，比如说啊，这个爷爷奶奶有两套，这个外公外婆有两套，父母还有一套，这样的小孩将来就很可怜，这很可怜嘛。那么他将来要寄存3套、4套、5套房子，至少寄存4套房子，他一个人住得过来吗？都住不过来的话，这个国家很可能就像日本一样，会出这个房屋税。甚至会像欧洲一样出现空置税，房子是用来住的，你不住里面是空的，你要交税，那就麻烦了。我只有一个人，我也没结婚，我手里有4套房子，爷爷奶奶这个外公外婆而且都很破旧了，我卖也卖不出去怎么办？送人，送都送不去怎么办？求人去住，就是任何人你只要愿意进去住，我至少不要交那个空置税，就会到这样的一个情况。所以这个老头老太太们啊，这个60后70后真的不要急啊，一线城市二线城市让那个年轻人去拼，你们就到3、4线甚至到县城去慢慢住。 OK， 一定要知道人类的盛世正在走向灭亡，而且不可逆转，人类的盛世只会下去，尤其是现在世界到处都在打仗，所以人口还会减。现在在意大利的话，很多的村庄都没有人了，
有一个 YouTuber， 有一个就是做视频的人，专门跑到意大利去拜访那些没有人的村落，结果在一个很大的村落里面，只发现两个人，一个美术家，一个老太太。这个老太太是无论如何，就我就死了这里算了，我也老了。那个美术家是喜欢了你的山山水水，就两个人，啊，就由于这个美术家有一辆车，他可以开着车到其他的地方去，啊，可能要跑几十公里，跑到其他地方去买菜，买这个食物，每次回来就给老太太带，而且他的生活就是每天去看一次老太太，看她活着没有，这就是他的生活。他每天走路走到老太太家，跟老太太打个招呼，啊，还活着，给她点东西吃，然后他又回来画他的画。很多意大利的、西班牙的，啊，很多欧洲的村庄已经就没什么人了。今天就跟大家聊了聊啊，人类的盛世正在消失啊，正在灭亡的这样一个话题，告诉大家这个原因就是由于这个 baby boom 啊，这个婴儿潮的人正在是大量的消失。而出生率又这么的低，所以全世界的人口会越来越少。由于中国这个房地产的情况，中国的炒房团也不出国炒房了。你看以前的话，像什么温州炒房团，什么跑到澳大利亚，跑到日本，跑到这个温哥华，一片一片的买，现在不买了。那么全世界的房地产也会下降，都会下降。所以房地产的这个最高点已经过了，全世界的房地产都会往下跌了，啊！今天就跟大家聊了这些啊，有不同意见，请大家发表你智慧的言论，谢谢大家。